上师、各位同修家人，大家好。然后我先简单的讲一下我们慎重的，就是我们画一些巧思，就是布置啊、打扫啊，然后还有用我们的楼梯，玉兰姐有分享嘛，我们有用那个心灯，就是蜡烛从楼梯电梯口上面抬上到门口，就是要有一道很光明的路，然后很光明的那个迎接佛母，然后迎接同修家人，迎接上师。其实我要讲的是，这次的迎佛母呢，我总共有邀请30位新姻缘，可是真正答应的来的要有10位，可是真正来的只有7位。那我也很开心，然后有很多同修家人也很感恩各位同修家人的共襄盛举。然后这7位新姻缘在我们迎佛母的时候呢，同修家人也服务的很周到，所以其实有2位还蛮殊胜的，就是一位连小姐跟一位于先生。那我最深的体悟是那个于先生，我要在这边一定要大声的呼吁我们各位同修家人，因为那天佛母给我第一个礼物就是这位于先生给我一个非常震撼的教育。我们平常都太幸福，所以不容易珍惜身边的幸福。那个于先生，因为我有一个主题就是正在法宝，那缇娜姐也很棒，就是我们其实就是整场我们都是一起分享的，然后主持这样子。那我主题就是正在法宝哦，就是借由上师的，我就恭请上师把这个正在法宝分享给新的朋友。那我这简单讲一点点而已，然后缇娜姐也有分享一点点。那主要就是私底下的时候，同修家人们就个别的去跟他们分享。那我印象很深刻是于先生，上次今天讲很多表法，那这于先生就做了一个从表法到心法里面，让我很摄受。我请那个正在法宝请上师送给他的时候呢，他是跪下来接受的。然后他已经本身就准备一个红包了，因为之前我就有跟他讲说今天的活动，然后我要送一个镇宅法宝跟他结缘，所以他就满心期待的，他已经事先准备了一个红包，要供养上师。他说这是礼貌。我在想，我们是身为弟子，身为学生，我们有做到这样的恭敬心吗？我觉得好像没有红包的大小，我觉得上师不会在意，可是是那份恭敬心。然后你知道我请他入内，因为他很晚来，因为他上班，然后又要很早走，他来一下下要走，我请他入内看我们设的坛，还有礼佛。你知道他礼佛是什么礼佛吗？我觉得我们90度礼佛也算是恭敬，对不对？小礼拜也是恭敬，他是用大礼拜在礼佛。这一点让我看到他是很慎重、很恭敬，所以给我上的一课就是，不管是表法也好，内在也好，可是上次常常告诉我们，表法要做得很庄严、很入心以后，你才能做到往心法嘛。你表法都做不好，都不恭敬了，你怎么往内在、往内心呢？所以我就迫不及待想今天跟大家分享。那天我实在是觉得一个新朋友都可以这样做，然后其实我很不礼貌，其实我也有准备一个红包，可是我太开心了，我一直放在我的口袋，看。我没有说谎哦，然后就想，糟糕，我怎么输人摸输丁，怎么被我的朋友抢先了？可是他这样子只是在提醒我们真的，我们身为学生的，身为弟子的，要有弟子相，真的要有弟子相，然后要把那份恭敬上师的那份心，其实上师有跟我讲是要恭敬法，可是我们在恭敬法之前，应该是要先恭敬上师。恭敬上师，我们自然就会恭敬法，因为那就是很自然的。所以我们应该要，我觉得从今而后，我们所有的学生弟子们，我们应该先从自己本身做起，那些新朋友才会有样学样。我们应该发自内心的。好啦，上次今天不是讲嘛，就是你没有发自内心，你要先假一下吧。我觉得我们的程度应该不是假，我们在座的各位应该现在已经都不假了，我们正在练习。把我们那份恭敬心来庄严起来，而且那个恭敬心是要用那种很虔诚无染的恭敬心，然后你就自然呈现那个庄严美丽，然后就会摄受人心。然后第二个就是，因为那天我们的坛城真的非常的美丽，
po 上出去的时候，有一些朋友我还不知道有 FB， 我已经有我的朋友帮我 po 上 FB 了。然后他们就说那个唐卡，还有那个坛城布置是跟谁结缘的啊？我就说跟我们上司啊。然后私底下的时候，因为我回想起来，我设的这个小坛，因为我们有装潢过，然后一个很简单的小坛城，可是非常的美丽，非常的庄严。那是记得是正盛事业谷底的时候，公司刚成立的时候，4年前哈，玉兰姐，那时候我们真的是，你要讲身无分文也好啦，可是就是很蛮惨的。可是作为学生的我还是会包一个红包，谢谢上司。可是我的红包真的很小，很小。可是上司从来没有说看你红包大小。我后来辗转得知，我那副唐卡联诗的唐卡要10几万。可是你知道吗？心荣真的很惭愧。不过我既然知道了，我在这一路上我要告诉各位同修家人，我常常会偶尔听到车上文化或者私底下同修家人讲说：“哎呀，我们门槛好高，什么都要钱，是吗？是要钱吗？唐卡一副10几万，你知道我包的红包有多少吗？真的很小一包哎。可是上司他从来没有看过这个弟子他包的红包大小，他一样帮我弄得非常的殊胜庄严。这是在意钱吗？不是，他在意的是这个学生的心。”他在意的是我们的心念，所以这样一路走到现在，我可能肯定的告诉大家，有很多事情是我们表面上看不出来的。可是你看不出来，你不要去造口业，你不要去讲，我们尽量口吐莲花，讲好的。就算你有什么 OS， 你就不要讲出来。然后呢，你可以去请上师啊，请示上师啊，或是跟上师聊聊天啊。可是就是不要讲出那些不好的、负面的、不明白的话语，然后你目前暂时做不到的也没关系，你告诉自己我一定做得到，来日方长嘛。你不要说我不行，我不可以，因为这个我也做过小小的试验。我一路上这样慢慢走，然后慢慢这样跟，我的动作的确是慢了点，因为我喜欢优雅慢慢的休息。可是我告诉各位，那因为我有资粮，我有福报，我可以慢。可是我现在看到很多同修家人身边慢慢发生一些事情了，慢的嘞，可以慢吗？我觉得好像不能慢。然后你快，如果快不了，你可以积极一点，告诉自己积极一点，多拨一点时间，那时间是你自己规划的。像我星期三也很少会出现啊，可是我就突破我自己，我今天星期三就一整天都在这里。